第五十五课，生词，商量，直达，费，开玩笑，淡季，抓紧，赶快，代表团，接待，旅馆，稍微，准时，午饭，晚饭，民族，歌舞，统计，趁，倒车，原谅，根本，不好意思，及时，愿望，拍。绘画，怎么走最便宜？我想跟你商量商量，去香港怎么走最便宜？当然是坐火车去最便宜了。北京离香港那么远，又没有直达的火车，太费时间了。你这样省钱又不想费时间，不是在开玩笑吧？对，我想起来了，现在正是旅游淡季，中国民航的机票特别便宜。是啊，这时候的机票跟火车的软卧票价钱差不多。可是坐飞机比坐火车快多了，我得抓紧时间赶快去订票。接待计划，今天这个代表团的接待计划是怎么安排的？咱们从机场把他们接出来以后，马上送他们去旅馆，安排好房间，稍微休息一会儿，12点准时吃午饭。下午呢？1点半出发，先去友谊商店换换钱，买买东西，大概需要1个小时，然后再去天坛公园游览游览。晚饭以后是不是有节目？有一场民族歌舞的演出，可以自由参加。什么时候订票呢？在从机场去旅馆的路上，统计一下有多少人想看，趁午饭前的休息时间去订就行了。明天后天的计划呢？晚上我再告诉你。问路，老贾，坐这路车到得了火车站吗？到不了，您得倒一次车。对不起，倒车是什么意思？请原谅，我说的是北京话，倒车就是换车。原来是这么回事，我懂了。怎么换车呢？这路车您坐到终点站下，然后顺着马路往前走，走到路口向右拐弯，离路口不远有一个汽车站，您再上那路车，坐到第4站就到了。谢谢您。课文，钱不够了。玛丽要回美国了，这时候他才发现钱不多了，根本不够买一张从北京飞往纽约的机票了。怎么办？打电话让妈妈寄钱吗？不但时间来不及，而且也不好意思。玛丽可着急了。正在这个时候，住在楼上的琳达提供了一条信息，可以先买一张飞往加拿大的飞机票，这张票的价钱比从北京到纽约的那张票便宜多了。但到了加拿大以后再买回纽约的飞机票，剩余的钱就完全够用了。琳达提供的信息真是太及时了，不但解决了玛丽的困难，而且还让她得到一次好机会，实现她游览美丽的加拿大的愿望。玛丽高兴地拍起手来。